争取站起来。那就算了，那就回去，那就手去台南了。后面。不要摸眼睛。别来乱，安静的在那边自己滚。妈妈，我是世界上最爱你的人。没关系，我已经有照相了。哎呀，哦，我昨天很有效率，把影片大部分都整理了，今天我就不知道了。又去贴上了。今天这个算是很。他们是比较擅长。又在撸了，唉。好可爱哟！我又吓一跳。吓一跳。对呀，每次都这样。每次都这样啊。妈妈是老了，那个听觉没有那么敏锐了，是吧？啊，你今天真的来得好哎！我今天真的是。对啊，你早上来都在睡觉，我守了一个早上都在睡觉。我早上什么都没拍到。好，你准备摔下去吧。辛苦的妈妈，妈妈很辛苦，妈妈到这边来了，来拍。哎呦，麦迪加人了，来了。哎呦，可爱的孩子啊！哎呀，18的也会抱。妈妈在这里休息。上面有什么？没什么东西可以了。哎呀！还看，哎呦，看苹果。哦，原来上面有苹果。那个苹果是观赏用的，不适合你。啊，我这个角度那个苹果还看不出来嘞，看起来是一片黑，看镜头才有。快了，快了，你快要可以了。你让我拍到他没露脸。你让你不拍他。
这个已经太小了，不适合你玩了。你已经长大了，那个太小了。啊，过来撸妈了。哎呦，爆空爆空。哎呀。好了，看一看那个吧。磨蹭的。对路。啊，最后一定摔下来的。所以早上没事，下午就是弄得累死。没有脚步声。妈妈在店里还唠他妈妈，妈妈不玩了，哎，别玩了。哎，趴下他要去找内喝。哎，他没有去爬妈妈山呢。